医师好辣，介绍七个帅哥美女好辣医师团。小孩出现病痛时，心急如焚，却又不知如何是好吗？今天好辣医师团告诉你，有关孩子性命的医疗观念，你不能不知道。三位艺人是如何解决小孩病痛呢？每个小孩都是爸爸妈妈心中的宝啊，孩童生病时难以自己表达清楚。 父母常常搞得一个头两个大，面对婴幼儿频繁的生病周期，哪些是令父母苦不堪言的情形呢？我们今天来探讨一下，有苦说不出啊。小孩疾病跟成人表现不一样，一小孩子不会表达嘛，对，那父母就开始要插呀，对，很辛苦，对不对？是。今天跟大家讲一下那个小儿的肾脏病哈，我们大家知道大人哈最容易引起要洗肾的原因，第二糖尿病啊、高血压、什么肾结石。 尿酸啊、痛风这些，那小朋友嘞，其实台湾吼有200万个那个慢性肾衰竭，就是肾功能已经不好，其中有20万个是小朋友啊，你说天生的，20万个小朋友肾脏已经不好，天生的，对，那然后对，其实刚刚问到，哎，小朋友为什么才刚出生才没几岁，为什么肾脏不好？他们发现有两大族群，大概各占了一半，一个叫先天的那个泌尿系统结构异常，所以很多小朋友一生下来只有一颗肾脏，有没有？有些生出来什么，这叫输尿管。 膀胱逆流，我们该尿液从肾脏到输尿管到膀胱，它不是哦，它有一些会产生一些逆流，从膀胱跑到造成那个，这个也是一个占了很大多数哈。那另外这个叫做先天性结构异常，另外一个就是小朋友很容易感染，得到一个感冒完之后就急性肾衰竭，产生大量蛋白尿哈。那这种先天性结构异常大概在3岁时候就会诊断出来。那这一种的，我讲那种感染造成的肾脏突然大量蛋白尿这一种，大概在10岁左右在小。 小学大概4、5年级，那时候会跑出来哈，我就补充一个案例哈，有一个小朋友，那小朋友大概就小学4年级，那小学4年级他爸爸妈妈非常忙，都在上班，那小朋友放学的时候大概3、4点就放学了，那放学完回来之后，小朋友肚子饿，爸爸妈妈下班回来大概在6点左右，那小朋友肚子非常容易饿，所以爸爸妈妈每次都给他100块。 100块就说，哎，你放学之后就自己去附近自己去买一点东西，对，吃一下。但他可是都没有去了解到底小朋友买了什么东西。那小朋友其实没有任何健康概念，他已经选择那种最油的、最甜的、最香的、最好吃的。所以小朋友就固定在一家店买那个珍珠奶茶加炸鸡排。哦，而且都是一套的，这两个每次都在吃。真的，100块还有找哈。然后，可是他是一个礼拜吃几天，他可能5天都在吃哦。 所以很恐怖哦，这是因为他下午一定肚子会饿嘛，哈，所以就经常这样买。那到就到吃了这样吃了1年，那某一天妈妈觉得不对啊，小朋友怎么越来越胖？哦，那越来越胖，他觉得说是不是因为那个没有运动啊，吃太多甜食，小朋友很喜欢吃零食造成的哈。那后来发现真的不对，因为什么？很累，他觉得小朋友怎么叫哈，就是觉得好，感觉他好像睡不醒，然后小朋友又没有熬夜啊，为什么会一直这么疲劳哈？那他发现直到有一件事哈，他才去带去看医师，为什么？尿床，因为小已经到小学5年级了，早上起床发现他的小朋友也还在尿床，小五了还会尿床，妈妈会担心，好就来看肾脏科。那来看的时候就发现那个不对了，已经大量蛋白尿，肾功能都已经衰退，那叫到肾病症候群。所以肾病症候群哦，他就是我刚刚讲那
人其实甚至把血拉出来，大部分都血液透析嘛。可是小朋友血液只有一点点，你把它一拉出来，可能小朋友就血液就干掉了哈。所以他们大小朋友就肚子就大部分都洗那个腹膜透析，所以小朋友后来那个小朋友当然就洗腹膜透析。那腹膜透析完之后，就常规要洗肾，这是一个我常常讲小朋友，因为大人哈，我们常大人在慢性肾衰竭的时候，很多时候都没有症状。很多大人都是到了第一天去看肾脏科，就第一天就要洗肾哦。那更何况小朋友，所以大家多观察小朋友哪一些症状，比如说他小便有泡泡，小便比较偏红色，或者说红色就是有一点血黄、深黄或红哦，这叫做有一些潜血，有一些血尿哦。那还泡泡尿就代表的是那个蛋白尿。那还有什么小便比较偏浊哦？还有什么叫生长迟滞？
我们后来发现肾脏有问题的小朋友，你会发现，哎，他好像比同年龄的小朋友来的更矮，特别疲劳，这个就要带他去看那个肾脏科医师。其实刚刚的时候讲到一个叫做膀胱输尿管的逆流，这个其实也在儿童的肾脏病很大的一大宗这样子。那其实它的症状，因为这边要讲的是说，有些状况下可能对我们大人来讲还 OK， 可是如果发生在小孩身上，真的要非常注意。这个就是泌尿道的感染。其实我们女生大概或多或少都会泌尿道的感染，那大家就是去吃药，买个药，然后吃个两三天就会好。可是如果你的小朋友很容易泌尿道感染，你一定要特别的当心，因为像我们有一个患者，然后啊，他就是妈妈带一个大概4-5岁的小女孩来看诊，来的时候其实也就是跟洪医师讲的一样，就是脸你就觉得他看起来泡泡的，然后呢就是学业成绩也不好，就是上幼稚园啊也不太专心，然后常常又觉得很累啊，然后就是整个状况就不是很 OK， 所以妈妈就带他来看诊。那帮他一验之后也是一样，肾脏的指数就超标，就是肾脏功能是差的。那小朋友4-5岁，真的我们那时候看到就觉得说怎么会这样子？那时候在细问才发现说，其实这个小妹妹她从2-3岁的时候就开始很容易泌尿道的感染。那这个妈妈本身也是容易泌尿道感染的人，所以她就觉得反正吃吃药就好了吧，多喝水就好了吧。对，这样是不行的，因为当她反复的发作的时候，像小朋友如果一旦你2次泌尿道感染以上，那个我们的医生一定会帮你做一个叫做那个结构上面的检查，因为一定要看你结构有没有问题哈。所以，可是这个妈妈就不以为意，所以就这样让她放到了5-6岁。那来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帮她检查，果不其然，她就是一个膀胱跟输尿管的逆流。那因为她那个结构异常，所以她尿很容易逆流到就是肾脏上面去，所以就会造成肾脏反复的发炎。那那时候帮她做那个肾脏的功能的检查，发现她右肾已经有一半的肾脏功能是没有了。那虽然说还不需要洗肾，可是对这个小朋友来讲，虽然后来经过一些手术，那个结构补好了，但是那个肾脏功能坏掉就是坏掉了。悠悠大概才1岁多，然后就是那时候是肠胃性感冒，然后就那时候还有垫尿布，还有包尿布，然后晚上的时候就会一直拉肚子。那医生观察就是你可以看他到底有没有发烧，然后有没有拉，如果没有的话那就 OK。可是后来他都没有拉，没有吐了，但是却一直发高烧，然后就烧起来，然后都是在晚上烧，然后都不知道原因。后来一烧就送急诊，一烧送急诊，医生真的是看来了2趟急诊，医生说不行，如果你今天晚上他再不退烧的话，我们可能要抽小便。就一抽才知道是泌尿道感染，然后后来去采那个泌尿道病毒才知道那是跟大肠是一样的。对，所以很多妈妈都会因为，尤其是女生，我自己生女儿我才知道，哇，哥哥都不会有这样状况，可是女生真的很危险，尤其是在包尿布的时候，只要一个不小心透过尿布感染到泌尿道，我现在很担心她只要一下水，像夏天要到了，她只要一下水，或是她一吃冰，或是她感冒，我都用很多很多帮她补那个泌尿道的东西帮她补，因为我真的很怕，因为泌尿道就是你只要一感染，它就一直反复，一直反复，可能会跟了一辈子。小朋友其实最大的委屈的地方就是他没有办法把自己的症状讲得很清楚，所以我常常都讲说哈，举一个肚子痛来讲，大人可以很清楚的告诉你哪里痛，痛多久，多痛。可是小朋友，我明白说哈，肚子饿，他也跟你说肚子痛，对，肚子闷，肚子胀，也跟你说肚子痛，不想上学说肚子痛，不想吃饭也说肚子痛。不想睡觉，他也告诉你说，哦，那真的太难了。其实他每天你问他哪里，他永远只会指肚脐。肚脐，对。所以变成说，对我们来讲哦，之前曾经有遇过，妈妈也肚子痛，孩子也肚子痛，妈妈也吐，孩子也吐。哦，那其实一般来说，大方向来讲，逻辑思考就觉得说啊，你家妈妈也有症状，小孩也有症状。那小孩才4岁多，照道理来讲，妈妈又多问了一句说，哎，是不是今天吃的那个自助餐不干净？我们就说，哎，这个可能是肠胃发炎，所以你的症状跟孩子的症状都一样。结果呢，孩子回到家睡到半夜，哇，哭闹，而且一阵哭一阵停，一阵哭一阵停，最后妈妈解开尿布，血便。哎呀，而且是像果酱。对，那样子哈，看起来就很像那个草莓果酱，你挖一坨放在尿布上面一样。不能像花生酱吗？哎，花生酱是另外的疾病。还要不要吃啊？好专业哦，他们。花生酱是另外的疾病。然后，这草莓果酱哦，一拿到我们急诊室给医生看了，我们大概就知道是什么问题了。这个叫肠套叠。
肠子是一长段的软的东西，但是它可以一段肠子套进另外一段肠子里面去。哦，这个一看一做检查发现是肠套叠，那妈妈那个年龄根本不可能肠套叠了。肠套叠比较好发的年龄大概是6个月到5岁之间。那我们一检查是肠套叠，就赶快用一个叫做背剂灌肠、空气灌肠，把它松开。那个医生说，好险他有在半夜发现这些症状，赶快再送过来。如果再晚一点点，那个肠子套太久，血液循环不好就坏死，就要开刀把这一段坏掉的肠子切掉。刚刚讲一点很重要，就是把尿布带给医生看。很多父母形容半天哈，其实讲不出所以来。起码一定也要拍照啊。对，就是真的，我们很习惯看大家的这个大便排泄，我就带来给我们看，胜过一切。真的有一阵子也都是手机里面怎么滑都是小朋友的便便，然后手机都不敢借给别人看。对，可是因为现在也很习惯，什么遇到什么事情就是拍照。像我有一阵子，我儿子就是有一次他发烧啊，然后我们就带去诊所看，然后一般的诊所就说，哦，那可能是就是感冒或什么，就给他退烧药、感冒药回去吃这样。然后吃了之后，就是又没有退烧。我想说，哎呀，我有做功课了，很多医生说，反正就是反反复复发烧正常嘛，不要太紧张。还有可能是什么玫瑰疹之类的。对。然后就想说，妈妈一定要稳住，然后我就不敢太慌。可我老公就说不行，我觉得要马上送急诊。我说干嘛闹这么严重啊？然后他就说真的啦，他因为他后来就打电话到诊所去问说，哎，那个小朋友为什么吃了药之后啊？我怎么发现他好像身上有一块块的红疹这样子，然后那个诊所就说那有可能是药物过敏，这那也要赶快回药，这是很严重的红疹，这个也太可怕了吧，就是很严重。然后我就说他一定要回去看，他都肿了的感觉。这我大儿子那时候6个月，我老公就说我们马上送大医院，然后一送大医院之后啊，那个医生就说马上住院。我说发生什么事情了？不就是小孩感冒或者是药物过敏吗？他说没有，这个看起来就是典型的川崎市症。然后川崎市症是什么呢？我就马上手机拿出来滑，就发现不是，你滑手机干嘛？你就问医生就好了。你这人真的很奇怪，第一次打扰医生，还会有不对的资讯，医生在你前面，有一些小小的，我想知道川崎市症到底有多可怕或什么的，我就是。就不好意思问医生，我就是自己滑就发现一个很响亮的名字，川崎市症，就是小孩的儿童最棘手的疾病之首，第一名就是川崎市症。我想说完蛋了，医生就跟我说你再晚几天来，他有可能就变成终身的心脏病患，或者是这个小孩就没了。而且他吃药要吃好久吧？这个、对，这吃药吃很久。所以你先决定的对啊，不然你说那个只是药物过敏。对，我就觉得说还好我老公他有那个就是危机意识，他觉得说不能够就是轻易轻忽任何一点小朋友的症状。嗯。然后川崎市症他就是一个完全查不出任何原因的，然后。我们俩夫妻还被抓去做抽血跟屎，就是想要去研究到底是什么原因会有这个川崎市症。这个川崎市症如果晚几天的话，它有可能就是心脏会肿大，然后变成终身的心脏病患，就是很严重这样。结果后来你们两个血液抽出来有关系吗？就是被抓去研究而已，但现在还没有研究出来结果。因为我有一个朋友也是川崎市症，是影响到他的血管炎啊，不是心脏，是血管发炎那种疾病。那目前为止是的确不太知道是什么，可是大部分都觉得他是跟病毒有关。所以他刚刚那种照片等于是讲一个属于应该是发病，对不对？他其实是攻击他不是一般的红疹，他其实是攻击到他周边的血管的发炎呈现出来的。所以这个小孩将来长大要注意到是什么？就是其实他现在如果说你早期打上免疫球蛋白来讲的话，后面发现就是追踪2年状况，他其实血管发炎的状况几乎都会控制得很好，所以他就是打免疫球蛋白再加短时间吃的一个阿司匹林治疗一段时间之后，然后再追踪一段时间。以前就是会父母第一个比较没有这个概念，这川崎市症后来大家讲很多，就是你至少烧5天手脚有点脱皮或红嘴唇，大家就会把这个诊断放在心里。要不然你有的拖到一个礼拜2个礼拜，就算你后面诊断了，你打这个免疫球蛋白它效果都不好。对，其实大家听完这些，就是好像就是你如果延迟去发现的话，就是会耽搁小孩病情。那我觉得在小孩的问题当中，唯一一个大概就是我们科的问题是大家是最不用担心的。小朋友他们有很神奇的生长力，他骨折断掉了，他歪掉了，他可以
你都不用做任何处理，它都会植回来。嗯，哦，那小朋友他们的那个恢复能力很差，包括说小朋友他的髋关节，我们常常节目上讲说成人的髋关节骨头坏死了，就是要换人工关节了。小朋友不用哦，他就是你把他位置摆好，他会自己他重生再生的能力很强，就他们还具有一点金刚狼，年纪就是本钱再生能力。对，那我这边要提醒的就是说，我觉得在小朋友的面临的一些骨关节疼痛的问题，哈，一个比较常见被忽略掉的是大家家长会觉得那是生长痛。我曾经遇过一个大概是12岁左右的一个男孩，那男孩子蛮胖的，然后他就是会跟他家长，就是因为小朋友常难免冲撞嘛，就是会讲说一下膝盖痛啊，一下腿痛啊，然后一下子是髋关节痛，然后就是因为讲了很久，所以家长就自己觉得说啊，这生长痛啊没什么，而且他痛个几天，然后又跟你讲说哦还好这样子，一直到他拖到了将近2-3个月之后，他后来才发现不对呢，这小孩子每次他最常讲的是他髋部这边会痛，然后他就觉得啊，那不然带来给医生看一下好了，看是不是拉伤还是什么的。那就那个12岁的男孩子一进门诊的时候，你看就是那种非常快非常壮，然后饮食习惯上面大家问了一下，就是啊，的确他很喜欢吃甜食，所以就是因为我看爸妈身材都还蛮正常的这样，然后就是爸妈只是想说带来，就因为小孩自己说他想去检查一下这样子，爸妈本来一直觉得说老医生帮我们看一下这是不是生长痛，对，那当然我们习惯性的我们还是要先检查照 X 光，因为小朋友是骨癌的高发，就是他发生的几率是比成人高很多，我们一定要照 X 光确定你没有骨癌。那那时候就是去照完 X 光回来的时候啊，我就后来就看了一下他的那个 X 光片，他有一个特殊的现象，小朋友跟成人很不一样，是小朋友骨头有生长板，所以基本上这个生长板的存在，除了让我们知道说他生长板密合没有，会不会再长高，其实它有个存在一个很大的意义，就是小朋友的骨骼因为有生长板，所以他们再生能力强，但是他们同样的身体的一些血管那些细菌病毒也容易跑到生长板，到处关节作怪。那这个小朋友他的生长板出了什么问题呢？这个东西叫做这样子，他的髋关节的地方，生长板的部分啊，断掉了，他整个髋关节滑脱下来了。Oh my god！ 对，那也就是说，其实这是小朋友才特有的问题哦。哈，那通常发生在10到13岁左右，胖的男生哦，还男生比较多。为什么？哈啊，这种人通常都是也是像刚刚洪医师讲到，很喜欢吃甜食、油炸这一类的，他让他自己的身体的那个代谢状态不 OK， 然后他这些油炸会影响到生长板，这些油脂的代谢，所以他生长板相对不健康。再来他比较重，他容易把他的生长板上面的那一块往下压垮，就掉下来了。对，后来我就跟爸爸妈妈说，你这个不是生长痛哦，吼。一般来讲，我这边提一下，生长痛多半还是比较发生在膝盖以下，嘿，膝盖、小腿、踝关节，然后它位置不固定，会跑来跑去，一下子这只脚，一下那只脚，一下两只脚一起来。对，但是那个这个孩子一来，他的年纪比较大，再来是他比较发生在髋关节，他固定同一个位置。好，注意，只要小朋友他的关节或哪里的疼痛是固定同一个位置跟你叫很久的，请你不要觉得说那就是生长痛。好，带来看，因为他可能是骨癌。再来是男孩，就是如果你真的是因为油脂类啊、糖食、甜食吃的比较多，这种男生很容易产生一个关节的那个生长板上断就滑下来。这种是要可以，这个是要手术治疗的，这个是他不会自己好的。对，我们手术要进去钉，把他这块钉住，然后让他位置卡好，等他慢慢的长起来之后，钉子可以拔掉。对，但是最后还是好的啦，这个他最后还是长回来。终究就是我还是回归到骨科问题很多可以观察，而且他们再生能力很强，断掉的骨头、歪掉骨头，他们都会长回来，而且自己变直。重点是你要及时发现说这样子的问题。像我儿子，他就是现在3岁，他每天晚上都在喊说脚哪里痛又哪里痛，然后我就跟我老公说，咦，会不会是骨癌啊？我老公就觉得我是神经病啊！我都只是对我女儿说，好痛痛，那妈妈呼呼住，好没事了。我要发现不是，我不是恐，这个不是在恐吓大家，就是说你要有这个尝试，先观察，在观念上要导正。在急诊的话呢，我们有减伤分类嘛，可是我们对小朋友的减伤分类的方法是不一样，因为他们不会讲，而且你只要去摸他，他们通常就大哭。所以在急诊呢，我们减伤分类，我们顶最后一个地方碰小朋友的只有耳朵，听他的就是 check 他的那个体温，可是其他地方是看外观。那我就讲一个例子哈，就有一天有一个8个月大的小朋友，他是他的爸爸妈妈带他过来，是因为他发烧，而他们说我觉得他怪怪的，那我也不知道怎么讲他怪怪的这样子。然后我就一看哦，就看到这个小朋友，他看起来就是眼睛是凹进去的，然后呢，我们头不是有个囟门吗？他囟门也是凹进去的。
这个眼睛凹进去，气门也凹进去哈，然后再加上他一直在流口水哦，但他没有在做吞口水的动作，可是他没有流口水的地方哈是干的，嘴巴是干的。那我就在问他爸妈说，他今天从昨天晚上到现在，他换了几次尿布？他只换了两次。其实这些他就表示这个小朋友是一个脱水的状态，而且我故意拿一些闪闪亮亮的东西给他，他眼神根本没有办法聚焦，所以这个是真正的所谓的活力差。他其实只有37.5度，但是他这个看起来就是有问题，对。然后就听他的肺，他的肺真的是有喘的呼吸音，就打开嘴巴一看，它里面有一堆的水泡，它其实是一个肠病毒的小朋友，然后合并肺炎。哎呀，好严重！那因为我们那个喉咙会很痛，如果有得过，相信小儿科医生应该都得过肠病毒。小儿科医生是最常得到不小心得到肠病毒的医生哦。那得到肠病毒的时候，喉咙非常非常痛，可他不会讲说我喉咙痛啊，所以他牛奶也不喝，他连自己的口水都不想吞，他一吞就对，太痛了，因为他不想吃不想喝，所以他是低血糖又严重的脱水。那这样子可以让这个病程走到变成败血症的程度，所以这小朋友就赶快给他收住院了。曾经有一个3岁的女孩，因为发展迟缓来这边评估，那我们评估过后发现他动作、认知、语言还有自我照顾能力都比他的这个年龄低很多，然后经过评估之后发现他是因为后天照顾不好，就给保姆带啊或者是家人都没有跟他玩啊干嘛的，然后他就是比较反应差，然后经过复健没几次啊，他其实就跟上很快了。那有一次他来的时候，我就觉得奇怪，为什么这礼拜跟上礼拜比还退步了，是不是没有回去做我交代的一些功课啊？然后就问妈妈，妈妈说他这礼拜就很懒惰啊。你老师，我觉得应该要逼他，还是就让他先休息一下，就问我。然后我说那身体上面有没有什么不一样的状况，他说有可能有一些感冒的现象，因为我也感冒了。我就觉得这个感冒你不可以轻忽，一定要去检查。结果他就说哦好啊，可是他就是皮笑肉不笑，我就想他大概不会去。结果隔个礼拜他就没有来，我再去查他病历，就是当天我跟他讲的晚上他就发高烧，结果检查以后发现这个小朋友是脑膜炎。对，就是如果他再忽略的话可能就会出事。好，接下来看情绪好失控，家长暴怒都是因为太心疼了。在我们小科的诊间，每天都暴怒家长，暴怒的家长没有，我是我是就气质的，我有，其实我有，跟我扛。其实新手妈妈一定会。其实我以前第一志愿是小儿科，真的，对，我也被家长吓到的，因为妈妈真的会很紧张，尤其是你面对一个她不会告诉你又不会讲。然后他只会哭的时候，然后又面对这么小小的身体，可是你又知道他不对劲了，对，不对劲。然后医生什么护士什么都问你，都问你，然后想说提供杯啊，我现在在你面前，你就应该给我明灯，怎么都不告诉我。可是你们真的要静下来，因为家长的情绪，其实你抱着襁褓中孩子，你的情绪真的会让他更躁动不安，会紧张。我真的一个 case 大概2个多月，那孩子也真的就是从1个多月开始就感冒，他是从别的地方转过来我这边，那时候就已经有鼻窦炎了。那么小的孩子的细菌性感染，其实通常治疗都会拖很久，因为他也不会擤鼻涕，也不会咳，所以真的是花了好一会儿的功夫把这孩子给弄好。所以这过程中，其实他妈妈也跟我建立了一点点上面的情感跟信任。所以当然他预防针就要带来给我打，但已经有点延误了，就2个多月。那来的时候，照我们的 schedule 来打，2个月其实我们都有2支针要考试，要2支针要打嘛，哈，有个5合1，有个肺炎，好，那自费化一个轮状病毒疫苗是打。那其实父母会担心说，我可以分开打吗？但是因为其实现在这个健保要求，他这个 schedule 来讲的话，还是希望您能够2针2针一起打，减少孩子进出这个医院的次数。打完针就其实都 OK， 结果第二天早上我没有诊，一早的时候真的。送完孩子去上课，在家里整理，就接到我们小姐电话说：“张医师，你昨天是有帮某某某那个小朋友打针？”我说：“对啊，怎么？”他说：“你赶快过来，小孩子，妈妈正在诊所哭闹。”我说：“怎么了？”他说：“妈妈在诊所哭闹。”对，他说：“不是小孩，不是小孩子没有。”他说：“因为小孩子住到加护病房去了，很严重。”我心里真的看张医生，我想说，我打针打这么久，我真的还很少遇到这样的状况。但是我想说，
先冷静一下，我想说是什么样的状况，住在哪里，我就打电话去询问，我打电话去那个他住院的医院问，就想说什么样的状况，怎么会这么严重呢？他说哦没有啦，他就说这病人大概差不多5点左右来到急诊，可他到急诊的时候已经近乎疯狂了，因为孩子有发烧，大概38度多，可是对父母来讲就是觉得已经是这个差不多高烧不退，然后他就到那边他就很疯，他说哎你高烧都不退，整夜都无法睡，然后就父母非常的焦虑，所以急诊医师也完全没有办法处理这样的状况，他就只好赶快把他送到上面去住院。那3岁3个月以下的他就是住病婴室，就是生病的婴儿的地方，但是他医院的话，他的进出他的病婴室跟加护病房是同一个进出口，好，那进去之后，所以父母就很疯狂，觉得我孩子住到加护病房了，他快要死掉了，医生你出来跟我说清楚这样子。那我问说，那请问你们现在做了什么？他说目前小孩子就是吃了退烧药退烧了，然后都很安静在睡觉。我就赶快好了解他的状况，赶快从家里出来。那我当时试着安抚他，但是他非常的激动，他当然要跟我诉说他是如何的安胎，多么的辛苦保住这个孩子，因为常常就是我们都了解。我们也体谅，真的是每个孩子都是孩父母的心头宝，那这样告诉父母你过多的焦虑其实苦的是孩子，对医生一定要一定的信任。张医师在讲这一段我真的是完全感觉好像看到当时的我，但我没有疯狂的妈妈，我没有那么疯狂，只是因为我小朋友那时候才刚出月子中心，月子中心都有护理长嘛，护理长说哎，他有一点点咳嗽，妈妈你带出去的时候要看一下观察一下，那就是会回去到原本帮你就是在月中心看小朋友那个小儿科医师会给他再看一下，小儿科医师听的就说啊你要注意一下，现在听起来就是呼吸道还好，还蛮 OK 的，可是大概过了2-3天之后发现他晚上睡觉会喘，然后你就会觉得他好辛苦哦，但是你不知道该怎么办，然后又带回去又给医生去挂号，挂号医生一看，医生就说不行，我帮你约医院，你要不要先去给医生看，但那天晚上是假日，所以呢我们没办法看到医生门诊，然后他说你这个一定要到大医院去，然后我们到大医院的时候就只能够到急诊室，到急诊室我跟你说第一次如果我今天是自己一个人这么大的人进去我真的不会害怕，可是你抱的是一个还不到2个月的孩子，然后到那边的时候什么病都有啊，对，在因为在急诊室我们知道的是我们要的是像可能要比较专业的知道小看到例如说看小儿科门诊我会很清楚知道小儿科门诊你可以帮助我的孩子，可是在那当下每个护士真的都在忙自己的事情，然后可能也有些老先生老太太来挂号，他这样看了一下就说拿号码牌，然后我就看他我就说就没有人你要叫我拿号码牌干嘛，然后我就拿到旁边说出诊哈填资料，就丢了本子让我填，可是真的你抱着孩子然后真的很紧张，因为你知道送他来可能他要住院了，你自己心里面打算只是要可能他要住院，可是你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然后医生就说护士就说要不要照要拿那个要去照 X 光，然后走到 X 光光室的时候小姐要帮你照的时候她就说妈妈你们应该不用照 X 光吧，这小朋友太小了不能照，然后我真的又抱了孩子又回来，我就说我不知道要不要照 X 光哎，不然该怎么办，然后就在这个时候我跟你讲一个光圈的医师走过来，医生说来这边请，医师就让我坐在旁边，因为他看出来我快哭了，然后医生就跟我讲说没事妈妈真的没事，小朋友我来听听看，然后他就用了真的是心理医师的方式来开导我，他就说你现在哈就当你小朋友是在住了月子中心就好了，他就是再回来住月子中心，然后可以吸纯氧，就是因为他的呼吸道好像都是痰，如果他再继续的话他可能会更严重，因为小朋友不会咳嗽，他说你就让他去乖乖的就是住那个病房，那你可能要隔离就可能没有办法住在没有办法陪着他，可是你就当作是再回月子中心就好了没有关系，然后真的是看到那个医生之后我整个心才放下来，然后又加上回到了那个小儿科的门诊那一层的病房，然后看到所有的护士你就觉得哇，在那一刻你就觉得哦，是妈妈其实是真的需要一个安全感。我们到时候后来离开的时候，是你沿途到每一个护理站，然后去找，因为他没有早晚值班，我们是去早晚值班跟所有的护理师说谢谢。新手爸妈特别会这样，像我现在3个哈，生病就发烧哦咳嗽啊三天之后再发烧再去看，就先没有发烧都不用看，对。所以老大最受宠。老三最衰，老三常常就撞到脸啊，然后撞到头啊，
这个为什么就是为什么小儿科医师这么样神情若定？因为他看太多了，对，所以要相信专业医师，医师绝对不会拿你们生命来开玩笑。对，我刚刚想问张医师有没有后悔念小儿科？我是真的还蛮喜欢小儿科，因为就是小孩子，你可以看他长大，你知道吗？我们就是因为焦虑都大部分都是父母，所以我们会放空，没有看到父母，就是看到小孩子。那小孩子在长大过程中，从看你一直哭哭到。会跟你笑，跟你对话，会跟你像朋友一样这样子聊天。其实我觉得接续这个话题，我想给一个结论，就是帮我那时候小朋友带去学游泳，我小朋友六个月开始游泳，他现在不到三岁，他已经会游泳会换气了。那个时候刚开始在学的时候，其实教练就有一句话说，父母的反应会决定孩子对看待这件事情的反应。所以你如果希望你的孩子不要怕水的话，你就不要小孩子脸泼到水，你就在那边赶快把它弄回来。哎呀哎呀，对对对。所以其实你父母可以很沉着稳定的去，你的情绪是 OK 的，你的孩子才能够教出一个情绪稳定 OK 的孩子，包括说你对水这个态度。那其实在我印象很深刻，而且这个例子最近才来的，所以我那时候真的觉得很哑口无言，就是说再回归到嘛，骨科很多问题小朋友都是可以再观察的。我上次遇到一个30出头的妈妈哦，带一个1岁半，但有概念嘛，1岁大概开始学步，可是有的人比较慢，对不对？孩子可能到1岁2个月3个月他才开始学步了，也就是说一个1岁半的孩子他可能走路都还不是很稳了哈。然后妈妈带来说，她觉得孩子有 O 型腿要矫正。然后对，我听完之后就是变成黑人，然后又有问号这样子。我当然就跟她解释说，这个其实孩子的脚型的发展过程哈，这是一个正常过程，而且他现在才刚学步，他走路其实都还不太稳，所以你肉眼观察到了 O 型腿，很可能只是一个那个外面的皮肉脂肪的厚度的一些错觉。对，那我还跟她从容教什么1岁半到2岁半，2岁半到3岁，然后怎么样你的步伐你。可以怎么样观察？我把它整套都讲完之后，那个30岁的妈妈对我还是一样，就是那个眼神，就是一副你讲是真的吗？你刚才跟我年纪差不多，我干嘛要相信你？说真的吗？真的可以不用矫正吗？难道我是说你现在1岁半你要做什么矫正？穿鞋垫也没有1岁半的鞋垫啊，这样子。他说人家长辈是说可以把那个鞋子反过来穿。对，我想说你是摩根长对，然后你想说逻辑吗？你 O 型腿，然后你把鞋子反过来穿，只会摔倒。对对，就是其实鞋子反过来穿，其实是解决内八外八的问题，这个 O 型腿。那我就在不厌其烦跟他解释，而且我还做检查，这个孩子其实他的膝盖并拢的时候，这个指幅是 OK 的，然后他的髋关节有点外旋，所以你要尽量不要让他跪坐在地上这样子。对，然后讲完之后，他当我讲了这么多之后，他还是看着我说：“真的吗？”真的不用把鞋子反过来穿吗？他出门还是会把它反着穿。对，我后来就跟他说，好，你如果觉得说他的 O 型腿可以把鞋子反着穿能够矫正的话，那你就现在开始试试看吧。带着小孩出去的时候还一副回头看说，他完全不相信我讲的东西，然后就是会觉得说这个1岁半的孩子 O 型腿，他就是有 O 型腿，而且他希望听到我要叫他把鞋子反着穿这样。嗯，对，那其实我可以理解父母有时候会对孩子的一些发展担心过头了，就是有疾病也是，对，疾病就是包括说有没有 O 型腿，叫做内八外八哈，这个东西我们很爱见，然后每次我们都会不厌其烦做检查，跟他解释孩子的正常发展过程怎么样，这个都是可以再观察的。对，骨科问题很多真的长大就好。像我老公也是，因为有一次我女儿就是一早起来就突然变掰开，才大概1岁半的时候就痛，然后就痛，然后走路都不能，然后我就想怎么会这样。我超紧张的，就快把我老公摇醒，说：“哎，你家 baby 走路掰开，怎么会这样？”老公说：“哦，这不行，那我们赶快挂急诊。”然后后来才发现，要去看医生，才发现骨科好像很多地方的门诊早就挂完，我们也只能挂急诊。然后我女儿在进急诊室之前都还是掰开的，然后后来一放到台子上，就是要那个放到医生旁边的时候，我们一离开，哇，他就突然间跑很快来找我们。那医生就说：“我看起来是没事啊。”我说：“没有，他就是掰开掰了一个早上，他只是现在紧张，看到我们，他要奔跑向我们。”然后医生说：“那不然你就是他叫他再远远的，你们过后退，然后再叫他走看看。”我真的发誓，之前就是进门前，他还都是掰开的。可是，在急诊室的时候，他就是奔跑。那这为什么是？他是模仿还是？卡拔啦。卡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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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之前在门诊也遇过这样。对。他有时候有的，我那个 case 很可爱，他学了一个那个骑马的动作，那骑马动作骑那个学不好，就像掰卡的感觉。可是他是真的就是反复做这样的动作。然后医生就检查说，我觉得应该还好，那不然你可以再留院，我们再观察一下。然后我老公就说，不知道从哪里就冒出来了一句话，问了骨科，问了那个医生，
医生，你觉得有没有可能这个是罕见疾病？医生就看我老公，你才罕见。医生讲的超专业的，请问你为什么会有你女儿会有罕见疾病这个想法呢？是家里面有人有吗？有什么？然后我就觉得哇，医生真的好伟大，因为我都觉得他可能每天要面对这么多的这种奇怪的询问。是，我觉得小孩会模仿，有时候看电视，所以你看到那些奇怪，我们小时候也会模仿。Oh, yeah. 但我就会担心他太不太会讲话。对对啊，这还好是模仿啊，这样想比开心一点。对，为了孩子好，原来这些都做错了。其实这几年哈，我会发现说很多爸爸啊、妈妈、阿公阿嬷为了孩子做的，其实主要出发点都是为了孩子好了。对呀、啊。所以我们必须讲说，几乎100%都是。但是唯一的缺点就是说，你的这个出发点是为了孩子好，可是你的来源可能是道听途说的，可能是古早相传的。所以我来讲两个说为了孩子好实际上是不好的。第一个是，请各位爸爸妈妈在孩子一岁以前不要给他们吃蜂蜜。嗯，很多长辈都说哇，蜂蜜啊，润喉啊，润肠啊，止咳啦、啊，好大便啊。结果呢，蜂蜜它里面可能残留所谓的肉毒杆菌的孢子。那、各位回想一下，你如果这边有皱纹，你去打肉毒杆菌，这边的肌肉力气就没有了，你皱纹就消失了。结果这个肉毒杆菌吃到一岁以前的孩子肠胃里面，他肠道就不蠕动了，这个孩子就会便秘。嗯，那如果再严重一点点，这个肉毒杆菌影响到呼吸的肌肉，孩子可能因为吃了蜂蜜，造成肉毒杆菌毒素，造成呼吸终止。哦，好可怕哦！所以请各位提醒哦，现在建议一岁以前不要吃蜂蜜。是。第二个迷思是，很古早年代大家都说哈、哦，孩子要趴睡头型才会漂亮。嗯，那现在哈这几年的研究都发现说有一个疾病叫做新生儿或者婴儿猝死症。这疾病哈，孩子睡觉睡一睡，隔天醒过来发现说他没醒过来，呼吸停止了。那研究发现说很多原因可能跟这个疾病有关系，其中一个就是趴睡。我之前诊所哈曾经有一对双胞胎，第一次打预防针双胞胎一起来，第二次打预防针双胞胎一起来，第三次打预防针只有一个孩子来。嗯，那我就问说，哎、欸、啊妈妈，另外一个孩子哎，他感冒了吗？今天不打预防针吗？妈妈就说，他们家真的就是为了头型漂亮就趴睡。结果呢，某一天早上醒过来，一个孩子哭了，另外一个孩子没有呼吸，没有心跳，手脚冰冷。因为他当时他就住在我们诊所附近啊，他就特别问说，陈医师，如果一发现赶快送来你诊所，你来得及救回来吗？我们真的是觉得很难过了，因为可能来得及，但是大部分是来不及。对呀，所以提醒哈，趴睡这件事情从现在起不要做了，新生儿尽量让他睡正，就连侧睡都尽量不要。在亚洲你还可以买得到趴睡枕，在美国是违法，是最近是吧？现在是这样，因为在美国最严重的时候，因为新生儿猝死率最严重的时候，可以1000个有1到4个死掉，哎，1000个小 baby 1/4就很多，哎，对，这样太可怕了，所以他们是禁止的。你去看小科，一定他一定会跟你说，你有没有跟小朋友睡，他有没有趴睡，这两个千万不可以做哦。提醒各位爸爸妈妈，当你抱着孩子睡觉的时候，你千万不要以为孩子闷住了他会哭。那就算他有哭，你也不要以为你听得到，你会醒过来。嗯，有偶尔就遇过几个爸爸妈妈抱着孩子睡，孩子闷在他的肩头上，结果孩子哭闹扭转，爸爸妈妈都没有醒。真的，因为爸妈太累了，太累了，所以爸爸妈妈醒过来的时候，孩子也是一样没有呼吸，没有心跳了。我们就是那种想很多很多的妈妈。然后有的时候你想太多了，但是小孩子不见得需要。因为我有前车之鉴，我看到我朋友，他在他小朋友还很小的时候，比如说他小朋友才一岁的时候，他觉得他小朋友是男生，那一定会活动力很大，所以他买了滑板车给他。会不会太早？然后他就想要买车子给他。然后他的小朋友玩了以后呢，就挫折感很大，对，就不玩了。然后他是我从他那边收到了蛮多玩具的，还有很多书，他就说、哦、我小朋友不爱看这个，小朋友我小朋友也不喜欢玩，每次我收到他的玩具器具都很新。后来我才发现是他选错了，比如说他小朋友一岁的时候他给他滑板车他但不要，一岁两岁的时候他就很爱。然后我在自己上网去看了以后，我才发现哦，原来真的要适合小朋友月龄。那可是很多新手妈妈都不知道该怎么办。是我们像比如说我去某个玩具
专门卖玩具的地方，我要买适合我小朋友的玩具的时候，对，可是我都会看到它上面写三个月加，加是加到几岁？对，加是加到什么时候？对，十八个月加，或者是十六到十二个月。可是比如说你十六到十二个月，这个小朋友的落差很大。对，对啊，所以我一开始的时候我也吃蛮多亏的，就是我会选择那我想要一些智力开发的给我小朋友，可能我觉得这个积木就是要选择很厉害的，可是根本就不适合我小朋友玩。那我真的很推荐大家这个叫做我叫做懒人包，它就从月龄开始，就是比如说从七个月开始就适合这个小朋友的游戏跟玩具，然后一直到可能二十多个月这样子，他每个月会寄来，包括他有适合这个，比如说这七个月的小朋友年龄层，他就是有无感的协调，包括哎，他可以听到他的声音，然后你可以跟这个玩具这样，然后来爬喽，宝宝来爬了。是你就会按它，它就会直接在，就是会追它，对，追着它爬，小朋友就直接会追着它爬，而且它有猫咪跟狗狗的声音，然后我女儿超会学这个声音的，然后还说妈妈，妈妈玩狗狗才会 cue 我，就是，然后它也会追着它到处跑，所以就觉得哇，这也太可爱了吧。然后重点是，它每次寄来的都是你当个月。你的宝宝这个年龄最需要的，而且会发生的事情。对，然后不只是小朋友有的玩哦，包括连一些妈妈啊，一些这些育儿志啊，比如说他第一次寄来的就是副食品，告诉你你要给宝宝吃什么样的副食品，副食品大全有很多，包括什么样的比例。像对于很多新手妈妈，你在不了解的时候，你就会小朋友在看小朋友的书的时候，有没有？你就可以看你的书。而且你有发现吗？他其实做这些东西，因为我们自己家应该都有底，大家都有底。你看他做这个书，因为小朋友再次玩的时候，大概没有到一岁，大概才六个多月吧。对对对，你看他的声音会出这个声音，还有这个，这是在大的部书里面不会有的，因为这声音在好像是说跟胎内的声音是一样，还是会安抚他。他就很爱抓这个声音，对，他就会很喜欢，而且他会做一些很特别，就是什么尾巴。拉呀，鼻子啊，可以有一些手部的。像我们家很奇妙，我们家三个小孩嘛，然后有一只那个这只老虎，然后一个妹妹，那妹妹就比较小，就那个小花比较小。可是我们家老三每次都抱那只小花，我有点害怕。我想说，怎么那么喜欢那只小花？他常会跟姐姐抢那只哦。然后后来我才发现，他有一天安静的坐在那边，他一个人在扣他的扣子。你看他是没有扣子的，但是妹妹做的是有扣子的，所以他的那个年龄层刚好是属于就是肌肉手部协调的，对，所以他就很细心的在玩这个，我也安心了。而且他所有的玩具都符合所有的玩具的一些规范跟标准，对，然后包括他这个啊，他这个书，他连他是没有做到是安全的，你小朋友咬啊，他是他包括印在上面的这些彩色的颜料。它都是小朋友可以咬可以吃的，然后不会脱色，你洗它还是这么颜色，就是色彩丰富。然后重点是它连着，比如说它送了两期不一样的书，你还可以把它连在一起哦，这个超贴心的，有没有？就会变成一本这样立体的书，然后可以带出去给小朋友看，我觉得这个非常非常好。好，下次再一起玩，乖乖。很多家长都跟我说，照顾小朋友的身体健康都已经很不容易了，还要陪他玩哦。对，因为陪玩实在太累了。可是这个就是我们说的环境刺激，环境刺激如果不够的话，就会造成发展上面会有一些落后或是跟不上的状况。所以他们就会问，那玩具到底要怎么选？然后选的时候就会发现，哎，小朋友好像很快就没有兴趣，或是离他的能力太远。但其实大家有没有发现啊？如果我们去看里程碑，发展里程碑的话，小朋友大概每过一个月或是几周，他们就要会一种新的技能。他们其实很赶进度，然后也很需要刺激。那如果说我们都没有好好的帮助他们的话，其实他们有的时候就会过了那个时间就会比较慢。那在帮助他们的时候，动机就很重要。所以你选择的那些玩具啊，要引起他的兴趣啊，帮助他可以很好稳稳的坐啊，或者是站等等的。所以其实在环境刺激啊，玩具啊，教材很重要，但最重要还是我们父母亲照顾者跟他互动的内容。对，我们就是学画也是要陪着他学，不是丢给故事机啊等等。对，这样啊，有爱啊跟很好的照顾的成长，孩子才会很健全。另外啊，在选择玩具的时候，还是想要提醒大家，在选玩具的，我们可以看 SP 跟 CNS 这两个安全检测，那就可以帮助我们选到更安全的玩具哦。对啊，每个父母亲都很疼自己小孩嘛，小朋友身体出异样，有时候他很难表达，
父母难免会不知所措，可能有时候会比较紧张一点，但是你看到我们医生都很冷静，为什么？因为他们看过太多了，所以对医师来讲，你要听医师的医嘱啊，好好配合医师的这个处置跟治疗，才能是最好的方式哦。也祝各位父母亲跟你们家里最疼的小宝贝永远身体健康，谢谢。在长期压力下呢，雌激素跟 HPA 轴会共同的作用，让女性对压力特别的敏感而产生压力性的疾病。那女生又很喜欢靠吃来解决压力，所以就会比男生更容易有压力胖的情形出现。怎么办呢？这边教大家一个舒压的小技巧，女孩子们在起床的时候花点时间赤脚走路，特别走在毛茸茸的地毯或地垫上面，就会有舒压放松的功能哦。所以闻胖色变的女孩子们呢，其实可以每天早上花时间赤脚走路来解决自己的压力哦。别忘了订阅我们 YouTube 频道，并按下铃铛收看我们的影片。想要看更多精彩内容吗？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